把娘娘半高带苏州。下来一搭三个人夫妻盘腿呀，谁些邻里关系也干哈？所以关着小青青拿两个邻居3条泥地请到第1家门。我一发来来是讲，我是冒名顶替该到黄凤村大兰窑个外甥囡。所以小青青到楼浪向，现在财务把娘娘到扶梯跟随喊一声：“我家小姐吃饭了。”3条泥地坐了书房里接得半死，现在听见小叫出来，激动。特别3条10几年分看见你的啊！阿爹哪来？小叫出来着。晓得在。当心点啊！哦，紧张得来。讲闲话非要特指了。好，闭上吧在。哥哥，先叫了上头，兵临几只先家着。没准先叫了上头，把那几只先家在。说起了呢啊！你哪来个办了？咦，根本我在那兵临我办了，兵临办了。也西夸也不是当山错过的兵临办了。根本哪呢？兵临是穷乡令，兵临。别兵临干。哎，我们是兵临做。哎。兵临几只先家在。哎，先家上有法节制。哎。哟，2位甘霖，不用客谈，快快请手。那么先家不客气，你宇宙长。弟弟呀，哪来？你手了浪费流水流动。哦哟，晓得在。两家头锁定身体。耶，搿只有些唔不声音。俺观察到难为人，蛮尴尬。阿爹想我年纪大噻，我反去吓唬伊噻。搿三句欢喜讲，你到年龄相仿。弟弟啊，阿爹外去雷锋不来。啊。你搭先叫配对。哎呦，我不来个呀！啊，你那见我去讲啊？那个小我看见三家还难为人。非难讲嘛，千金得半些，今夜规定嘛不来噻。男也唱，女也扛。啊，上去。哦，晓得这个嘛，我试试看做。来噻，有阿爹。哦。哥哥，三家，当年上一份排队菜，你不只阿记等我不了哇？搿辰光你也是了该打点个呀。啊是了，从小也等了该打点，哎，我不等了2个号头，一台不是样过个呀。哎，你忘记脱着噻？你现在记起来啦？阿爹，哎，搞到哪？付出，别有付出。为啥嘞？有前途，哎，有前途，再来。哎呀，三姐啊，你不看你忘记脱着？我不是记得蛮清爽个。我记得些辰光，你当我2个号头嘛，大洋妈妈、微微么水滴高，你些辰光举报晒啥个？哎，云大子我娘来帮我2里改来，我扛了身半边。你问我贪玩，我不你吃，你会推得起来？啊是个杀出！你说起来？这个写出来说有点不来，前头买下棒棒水也不灵光，说把人家写家推出来的改良讲出来，你摆开。我不来这个。哎，那个小猪到底不来什么来？阿掉，3条对娘娘辣看，明朝个女人面孔虽之美了，高子人质。但是我眼睛蓝花，看不清爽，不能瞎讲，瞎讲要吃耳光的。这个小姐，哟，来吧！你吃饭到苏州是一高头来的了，还是等到狗咬一台来？爹爹妈妈少计较，2只手风来这个面孔，咋怕说错闲话啊？那问我哪回答呢？如果我讲我高头来个，边浪向只有一个丫头小青青，那么辰光长子该搭点个乡邻才起疑心，外地上么是两个大人家大房子，哦，里向是2个女人妈妈，知道不便，一同南京么有着啊，老伯，嘿嘿，想我么？那是寻亲我家苦心而来的。不要紧，分讲错。哦，你姓狗要到苏州来个？是啊。哪桩事体叫？这真是一言难尽。嘿，你倒真不晓得。介绍一个人家该子高档了，但还是害人。本来我到3个人2高头，夫妻感情来得个好。蛮好。屋里向该子点高档，还有些来豪华这个。那介绍一年带了外头别堂子，哪是到后来是不得了，人才寻不着子。
哦，狗儿们我此番从开封行打鼓手，寻着我家故人来的。呀，西夸这多个狗呀，年纪轻轻男种这个种话就去。别当子荒唐流落不来些个，小姐，你心多小姑娘，是啊，你放心，手最心里出过几月500几百，塞了窗门，哎，那当你年纪500事体，你两家头想办法，新大这么多狗样，那吃头吃脚，干不呢？谁子们大爷拜托两位了。别看既然是蓝香林，旁边小青青接领。边浪拿2两银子红纸头摆一摆，2位干领，我家娘娘送给你们买杯茶儿，呵呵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别客气的个。男人居用不着。你别客气个啊！小姐，你客气。现在了直播别客气，咱水到弄得快了了。小姐上不你个？那么调我等你讲呢。我等你两家头不是把拿过点银子个？小姐，拿子人家银子与人现在，我等你两家头回去寻个公要路啊！对了。哦，那一些得人现在，与人现在。这些句干现在蛮聪明。那么现在干是咋？没真现在干是在。小青青送2位邻居出去门得来归让，对把娘娘都发脾气。说娘娘来吃饭，少刚刚自家小姑娘别当子荒唐，哎呀难听。说你不懂，我对外是俺讲，我一番讲我小姑娘是大苦人家的1年外。从杭州发配到苏州，吃1年官司。当我的身高宜人河南开封府外山南发愤了，你表堂子遇动的，能改则好，立即不改，当然不灵。我总归不能有道理。那么你按岁数少辰光嘛，当多小姑娘办头，别吃，明早是要办头。你们再要奉你到阿叔之名到黄里坊的水长，到辰光我关着你出去，土里到里向，第1家门面，夫妻相会。哦，小青青听到该打，明早是要相公到娘娘夫妻办头，心里想蛮恶心，所以今朝让你吃点早点困觉，我不关着。那么许仙那哈呢？你是老规矩，你里向阿叔店里向做生意，但不觉着少。夜里向回到房间里向，上次有姑子们天天相交步。今朝个许仙老规矩，那相交步，走到窗户跟水窗户架，打开，只看见一轮明月，看见这个2面相上这个白娘娘子，那月下老神啊！隔壁4个先生分困着了。最年头个杭州写出来许仙，花头蛮推，本来么气呀气，今朝哪来个月下老人？问啥？何先生？俺听见。写出来现在辣月下老人。谁是哇？灵感。哪灵家？气呀是花旦。玉气头。月下老人是蓝山。常是夜吃了个，那是真假？阿可咱今朝你还困个早黄昏在？呀，去了！有些块也回到了不浪也起在，今朝一夜天也烫不着在。谁是再让你去洗这个儿子了？出门头没拉的。去了。
永昌，他提灯书家能。那番看王永昌，嘿嘿，你是标标准准当家人，心比较细。后几三年上楼困觉，你前门唱唱进，后门关关来，张把石柜里进来推么子。在我街里向看看路堂里向有好心，不晓得人到茶东街对立下头，只听见流浪气呀气。哎哟！那如果难说流浪气呀！我当4个先生对内前家有意见了黑水，怪不得日里向吃饭不香，夜里困觉不停。那时间下去，日常书记也变相思病。得上搿个毛病，我该搭人参泡沫泥冬虫夏菜吃不好。我哪还搭杭州阿个尾巴，快点劝劝办法的。不还影响我生意，所以王永昌其实为之自家里比较自私，灯笼提好，不能认真上楼。不晓得乃么急于上楼，今朝上低里，再一个是虚岁。蓝色个楼门啊，是换了楼板浪向，为之放大不小心，有种呢扶梯上上去顺水拿楼门把关好。到里向再关房门，那么外头有几大门，4个先生从来楼门不关，许先今朝什么个上去的顺水牵羊拿手楼门，砰，盖了楼板了。王永昌也不晓得，像你这个楼门不会关，一个不注意，不能等上去嘛，天灵盖上在楼门上头，当，哦哟，要西山过天大，来着瓜。哎哟，一听不灵光哇，搿个声音阿说来着哇，搿是不你听见我辣浪哭，辣浪三家步，难为人个，还是得过来灯泡吃一忙身上浪向一玩。来着瓜，哎，我真说的咧，也是快困上来哪当我敷衍。我在家梦话呀，非心开心，失空我不理得了，个快点开吧。哦哟，那么再起来，重新的灯天天亮，过来嘛，房门打开。楼门一然拉开，那就挂。师傅大声，阿开，开了啊！小阿斗，啥个小阿斗叫？我们在讲楼门打开了呀。那东哥手打家门，我是该打按上开。哎哟，对里看上开，带分上开，都知我得头了孩子哈。师傅大声，嘿嘿，都是小时的不好。不好，我还不好，太心急着。王永昌想出卖的。上头的我高头浪肚子个楼，在里向灯笼吃一旁边过一过好。那是过啊！师傅大声，这话说上山刚吃了下头，听见你辣楼浪向气呀气，想高步。不然地上么出自这个心情这样。呀，气啦！呀，那是过你那手上水上，是那也气人呐！今朝前吃这话说听见，你实干下去不来个，你年纪轻了，非要走牛角尖。实干下去对你身体不利，还是听这话说来良言相劝。是，老实过。我劝你们莫把儿呀。挂心头，骑马心啊有真是。父子3个黄梅4个胡。临房一位
家训。哎，师傅大人啊，像我那是语气吧？对，也是夸个绝无我说的，别个那是有搞直播个，这话说晓得，别个那自家当我讲，当时光当我大声那讲，说那杭州搞直播是人是眼光为分弄清爽，啊是，我不是吓你啊，我这话说过来之人，我听别人讲说，人还千千不要紧，眼光不还千千，做什么？眼光一千千要来寻着你。嘿嘿，那么你想你是虚假的一个洞啊，要看你来手中这类。像你是么虚假，也没得手指，他将啊。虚实回带绿，我也拉着过。这话说门内那大子我弟弟想俺出去不想个。我们娘里想么弟弟做生意，要什么想搞不，从2分出去个不。但是莫语什么了？啊，来自人家的日叫你分出去不想个。是啊。哎呀，你真个拦着的，拦着过，那么我这话说也得你讲，你到杭州西游没十八斤，你苏州发台北，城里向玉苗谷、城西面、城外湖区里有西游，特别玉苗谷里向南嘛，5方灶、6方灶、7方灶、独上方灶、不上水灶，你那分起上小吃，不想想对对。但是妈妈，你为放学对了哈？是个？既然你分出去不想。这话说明朝放呢一日天假，让呢吃空身体，不想玉苗过城西面。我不也去呀。不晓得那黄永昌到山东街，隔壁陕西街温过去这一份困难，像个来着不要你再讲啥体，啥？高先生，别讲，啥体了？个来着啥体？哎，听，这里做了高点下。世界的拉上耳朵跟拉陕西街听别讲，老着哥啊。我也晓得那个人实在懒着，让你放假出去不想你不肯，不相信我关在里做事体呢，去水站，你马上就去，这样吧。这话说明朝前吃有笔账，你当我去水你看呢？水站乃是小学分内之事，但是也去的。我晓得个，你那实在老实不过，我不跟你讲，水站是隔壁4个先生门前做私人的，实质浪向叫水长名誉，你当我出去不想玉苗过神仙庙。哦哟，水长4个先生听得该打兵法了，问啥？高先生，我不要偷说着，我也不气啥子哈。这来着啥个名堂？哪一个种事体个家？不要你再讲3代虚线放里高。啥个鬼在里去白相相哈？你还有个俺的辰光去白相玉苗过神仙庙？看我妈从来分去白相个不？哈，娘去个？俺去过了，那我从来分去过。是嘞。一直毛毛里里像只活生贴出。随时多插子山上水。这个老子讲我脚头山。哦哟，这老子真正不像人。就是喂。世高头在那隔壁哇啦哇啦，我黄永昌老板老子黄永昌一听就好，我当里都困着，老子管。错不大声。也是快里都分困着。不能再想着。哦。再想里头门一开，我当然要出门的。是的。要积起功分。是个门在站上，你带我张房间来。这话说得你详细讲清楚。是。黄永昌要进灯笼底下向台上带下去，一小一个10点来早吃过早饭，张房间里向身体坐定，虚线打进来。虚线蛮好，夜天把阿叔身上一圈了，但是不哭着，困得来得个很。这不在浪向蛮早的起来着，但张房间一看门，阿叔但是受不了孩子。叔父大人，小是来了呀。哎呦，那就乖。啥清楚。是。早饭俺吃了。吃够的了。蛮好，昨日当我最子奶粉去了。母语了。对个，
一个人要想穿点，乃不能钻牛角尖。我昨日搭你讲，搿边涨也有呢有的，但是不是现在水，要到年底去水。哦，就拿现在春山里有水鱼水，譬如喝水水，水得上再喝，水不上，你非要抱了心了，那装不侬喝。是。我要搭你讲个老板呢，打祖话说要好朋友，姓陆，叫陆奇峰，陆奇峰，第一堂叫一牛堂，哦，一女的，随了黄里坊叫土，你也认得。我竟不认识的。要死况我老糊涂，你不是你苏州人，实个啊，蛮吓人的。你该到龙岗出去，转个弯进窗门城门，城门进去西中市一直到底，有顶桥叫高桥。苏州人有种叫高八洞桥，叫么叫高桥，其实不高的。你用不上过高桥，雨水转弯，搿条叫五曲坊。五曲坊一直追到底，你头抬起来一看，就是黄里坊叫土。上头写一牛堂，门里向老板叫陆奇峰。玉手里，慢慢讲。那100个铜钿，这话说得来真白。这为什么？让你出去白相鱼面过神仙面，我来再搭你教材，搿种小吃素食，好吃得不得了，比你到杭州桂花梅粉好叫好吃。苏大生，谁要是不爱吃呀？那你些侬一定不清爽，阿叔把你只管侬，别客气。这个啊，这话说关在呢出去白相呢，拍肚子对金瓜白相，辰光白相得一长一动，我就恶心。别个闲话说转来，那人家半夜不转来，阿叔要急死脱个。对呀，说妈妈到底做啥事人？你看那闲话讲来讲去，侪是听你的浪讲。放我出去白相，一早怕我来转来得晚，对我做啥事，还要关在再点转来。搿周年头我也非白相，我去睡觉呀。睡脱这个账，我随也会转来的呀。师傅大人，今日谁知小事去了？金瓜白相。是。小喂，那么马上外头出来，大概到地堂里向一看么，搿世高头搭站了海哈。今朝我要去睡觉子，店里向个生意嘞，托里到再过吧。是不是谁带蛮客气啊？到哪来么？四位先生，你们早啊！4个先生看见写出来就上去，一本正经。啥天啊？今朝的我奉了苏州大人之命，前去水战。这地中的生涯们，愿你们照顾的了。世高头起得些叫集体混的，该办第3个李老板，我们要出去水战，店里向生意托侬多大张眼睛，你碰到地上了。年纪轻轻骨头轻得了哈，吃过。老子当然讲500年你世高头这样还开店。哦哟，啥地方去？先去水战。我拉着一记耳光了水战。做什么？昨日你搭老实讲闲话，你隔壁3分昆长不是龙吧？你都记得带嘴来吧哈？一个人要凭良心。你们老板把你同地人子白相有面过神仙面，你世高头想着我是忙得半死跳出跳进，你阿哈意思？啥讲吧？等些点白相有面过，大个事情哪有西瓜子转来？对你妈妈只怕是有谁个？玉手里。哪有西瓜子？是。别骂街。我进去了嘛。这位。那么呢，马正啊得出来，金手最神。上一天大河有说话呀，这是个海上河，搿许谁带着15、9分白相过的了。现在到城里向一看，哦哟，高手啊，名不虚传，也难嘛。两旁边全部侪开哈个店，高浪向来来去去，人来得个多。哦哟，故事好哇！
几次阿叔几个路，一大路的拉过来，大概搭定5尺方，最大的往里放前头头一口嘛，哎，带着一牛大，在地当里向一口嘛，受害的人那抽一碗，那个人老板们发这样老板，好气嘛发这样好气，不知啥人，这个我来进去问啥信吧，大胆里向，哎，这位地区请了。生意来着，要我放一放，不要客气，相公请。我来问一个信。要先快来问信，你问到啥地方？此去可是一女大。你眼睛蛮大，24个上头不是小孩。那么此去的地区可叫罗继峰？这个朋友谁叫罗继峰？啥地不答应慢慢讲，我来摸摸底，弄弄清爽。你还是来水站，还是来会站？你来太东地的罗继峰发了浪，你来会东地的我谁是？还是个话头好。那位年轻相公，这个门给他老板也叫罗继峰。是啊。请问你啥地方？我乃是身为大生大来的。大生大？是啊。那位小兄弟啊，你这个老板王永昌当我要好朋友。店里向温过去在世高头高子个阿西，那从来分看见过你。像我们乃是新来的呀。你是新来的？啥地方人？我乃是杭州人士。杭州人，请讲真心。我姓许，大对面个姓，双是黑粉。原来你谁是虎兄？哎呦，爹爹妈妈说起客气的嘞，我当然也不认得。是啊，像你那是。哎呀，我讲说难听，虎兄，难得只手最500叫我辰光，手最城里向名望普普，出名爆发的大先生。我是久某大名，时来孤儿，今日一见，话不虚传。哎呀，像你说得好。请讲你那是。我谁是该打老板罗继峰呀？哎呦，爹爹妈妈，你也是个话头问。刚刚问你们不答应，你谁是该打的个老板？我当是说，原来是老先生。不要客气，我个老板打你到王永昌老板，浑身发达高，我小力道。我也难打，我该打来啥？像我今日的封列，速度大人之名，谁来随战的？臭美的！刚才为想哈到底来水站还是来会站？我听见你是爆发人，一个激动谁是罗继峰，那现在绝对是来太东的。哎呀，近来我分教王永昌东的，徐相公啊，你到阿叔关站来水站，是啊，不知啥个东的？那张部才知，你去开来。那么清爽，谁是我一女党开出地来？搿点压力才是王永昌他去批得来。我当时辰光500铜钿8厘。讲年底30铜钿，搿个压力铜钿8厘，上头清清爽爽，一年底归还。徐相公啊，老先生，你到老板年纪大的，上头清清爽爽，刚好到年底归还。那现在辰光来脱，还转去转干你到老板，说鱼塘生意太白，到年底一并归还。好哇！搿徐先生年头阿叔也讲个，拿陈大便去收山呀。几个月，搿么拿打出来500，你也反比啥人高个呀？搿么既然还不出，我追着立起身来嘛，谁知嘛，陆先生，像我也讲是的了。慢慢讲，啥题啊？我要到玉面馆去语问一番。玉面馆们去出去近个，该打的，进得了说出去就差远的。那陈老大城里向茶不吃一杯，对不起你到老板，来，不用了，我也去了。呀，客气来。从巨蛋外头对单里向，那吃杯开水。你那个头个呢哈？徐相公，听说你当到老板打点啥个亲了呢？我家父亲们与他乃是8辈之交。8辈之交？那么搿个亲还不是滴滴亲亲的亲？这个。三个仇富亲。哦哟。那么亲家难得让你到阿叔店里向1年，你出回呢几乎辛苦的。那么我工地是叫哈？搿阿叔对我抛头大概，我辣杭州辰光1年了，最神奇2银子，但是收据贩子办才不知呀。搿么呢，既然没来实讲不得听话。
老先生啊，像我家叔叔大人一年们呐，也就我40两分银。来，爹爹妈妈40两的嘞，阿斗喏。啥么子啊？句话？ 40两呀。还是只有40两？咦？哈，别家太白太白。你不对了，孩子吧哈？这个警告在了讲到阿说王永昌刮金母子名无其实。一倍低一倍行，跑的大来西洋嘛500点，那种办法在这个神奇，这个少少，不能40两。这个，你不要看我给打一女堂一开门面，别个上起生意还不太白。哦，你看到我给打来，我6老板出回来，一只水。哦哟，不对了，孩子哇，搿种看起是，老我好计哇哈，一张张10两银子的了哈，阿能给答应不来个？阿说我人虽然三气，但是平常光对我不好个哟，跟我们哪可以做搿种事体呢？葛么呢，已经回头还不来，啥事体么让我闲话来讲得圆滑点吧？哎，老先生啊，向你家哪里话来？啥的？不也许我打嘴脸。不开玩笑讲，我实事求是，拿50两盐比赛还高，2头吃60。一些比做60两子哈。哎，你虚的是此。吃老骨头70。哎呀呀，不也许我真开心呀！你们说不说？你也打嘴脸。为老骨头90。那是块比90两子。哎，老先生啊，你虚的与我开玩笑呀？不开玩笑，你出去打听我讲闲话，实事求是，11万1，这个反正挺足呢，100两。哎呦，比这100两子哈！哎呀呀，老先生啊，你虚的与我打嘴。不打气，不人开心。你出去打听，老板门面板，伙计门面板。新伙计打的总归不上困的，不是打地铺总归剧台浪向困。倘若你许先肯打我地里向爆发在我球举不得，我拿轿子拿来请得来。虽然我屋里向打高处困在红木头上，搿只床让把难困，我当你高处打地铺。啊，吃得吃也喊得个来，你多少上让把我困。哎，老先生，你不要。还有呢，啊，伙计门面板初一2半，总归要打点荤。那么我个老板叫卖米鸡，1日3顿不头荤，实在没啥吃得呢，弄2根猪泥巴打打烂嘴。搿天天吃猪泥巴是我话吃不惯个。哎，不也行。还有了，咦，我当你讲，你没啥事体做，脱下来端3口子，我到西桌店里向当鸡飞2桌，一飞动地。你到我店里向，搿种事体你非要担心。全部敢把你搞住，你手嘴城里向搞住，大衣裳功夫独一。你脱下来端3口子蛤蟆棉花摊，你才会打那道？棉花摊还到个哈？哎，不也行开心。慢慢讲，要弄实际行动。哦，那10两银子拿得去。我有啥子讲？做什么？呀，老板有规矩，新伙计打的，老板要办办法在城里人啊兜圈子。那么我个老板一高头也要跳出跳进，要做老板，也要做伙计，不好档子养了陪你去。你等一点不想有面过不想，没上10两银子，说明我6老板了陪你。可是谁看啥么子？你对我实在喊的了，搿种事体但是我不能够做个呀。搿么哪办呢？一回头脱里，闲话来白讲得暗点个，一动脑筋，你别看虚谁来着。该方面呢，就打这个三话头呀。老先生啊，那么既然如此，待我回答地中，与我家苏龙大人商议，再做大礼。别出来也好，你讲回转去大叔商量，还搭理商量，搭王永昌商量，叫三平人搭居商量，非要弄我10两银子商量脱，出来非常快，要进10两银子，个商量子再说。哦哟，辰光复杂。你还要去白相有面过吧？是啊，我也醉了。许仙忙真进得路，嘿嘿，马上要夫妻相会，无谓计说。4个人4起上片台词白茶，让你一来看白富美哪单山穷猴记。